哎，这个真的是，其实我们大家都修行过。说句老实话，如果能够在此时，在这个末法时代，就是在目前这个时空，能够说是愿意修正佛法的，不干好的肯定修行过。哎，不用成功，就是因为你相信这个世界这么美好，大家都发心要出离了、修行了。你想想，他要没那个习气，他怎么可能？他喜欢怎么能喜欢修行呢？简单的一个事，因为现在的诱惑太多了。他能够说是我想出离，我想修行了，你想想。而且大部分人，你就算我这句话，就算拿神通看看，基本上都修行过，真真实实。而且有些人是有神通的，那修行到一定时候呢，有些因为佛法已经在这个世界2600年了，道教也很长了，就很多，是吧？我们可能还是更古老的生物，那可能神通啊，那些特异能力啊，好多，是不是？而且我们本来就有那些潜能无限，其实都是卡住。这一次都卡住了，为什么啥也不知道呢？迷迷瞪瞪的都卡住了，是不是？真和假我也不知道，是假问，我也不知道。都卡住了，知道吧？就是修吧，就是心卡住，卡住你的，卡住任何一个人的都是心有盲区，心出问题。心里边知见上认知出问题了。你认为你是谁？如果你认为他叫妮可，他们叫什么？妮可，妮可。你认为你是内科的话，你怎么能有能力呢？内科怎么？内科就两胳膊两腿，他怎么能长出千手千眼？内科就是两胳膊两腿，你想怎么样？你想飞吗？你没翅膀，你怎么飞？但是如果你的心能飞翔，那你就肯定不是内科，是吧？你的心就不是内科，那么你是谁呀？难道你是鸟吗？也不可能是吧？你怎么会是鸟呢？难道你是那个什么吗？那你无量无边的多，那你是说我能看到鬼，那么我是鬼吗？鬼王吗？我能看到神，难道我是什么？你哪个都不能认。哎，安住在那个不认的境界，慢慢你就谁也不是，谁也是，你就出来了。妮可就卡不住你了。你现在不是是妮可卡住你了吗？是吧？对。好，你不认妮可不就卡不住你了？为什么你一定要认你是妮可呢？你不认内科，不是说你坐在那说我不认了，你们不要叫我内科了，叫我外科吧，那没用的。内科疼的时候，你说我不疼，我打你个耳光，不是打我，打内科的，是吧？所有的一切都不能认，我告诉你，你知道这个多难吗？连受都要，觉受都要空了，这才叫正道无用皆空。这个时候内科真不是你，跟你没关系了，现在就有关系，内科就卡住你。如果内科不卡，如果他叫什么？师兄，这叫陈岗。那么陈岗他要不被卡住，他也神通具足。我要不被卡住，我早就坐在云里边了，我坐在凳上多不舒服，是吧？都卡住了，知道？都是认这个是自己了哦，都是每个人都被自己这个三维投影卡住了，是吧？都很厉害的。我们都是卡住了，不管他是个。罗盘也罢，它是个什么？你是八卦啊，九卦八卦也罢，什么东西也罢，肯定是卡住了。卡住，首先第一个就是那个启动它的指令密码，就是你认为这就是你，所以它就卡住了。破了那个密码，佛说什么都不是你，诸相虚妄。照照镜子，这个相虚妄，但是虚妄不了。打你一下也是个相，但你就忘不掉、空不掉。骂你，你更空不掉；骂你，你连个。汗毛都没碰着你，你都觉得空不掉，何止打你一下呢？还碰住我了，是吧？那就是我碰住我的脸了，是吧？那就是我，是吧？所以要修正嘛。你说不认这个，你怎么能不认？但又不是抛弃这个，说我不认了，把它扔了吧。你扔了去哪找个你啊？你就在你可身上，我告诉你，是吧？你去哪找的？成佛也就得靠这个东西。最后做佛的还是这个东西，是吧？假的也是他，真的还是他，这就开悟了。卡住就自己卡住了，密码就在那儿。改变认知，你不神叨叨，人就是这样的。这已经是佛学最高境界了，不认自己，那缘起性空就是破一切相，《金刚经》说的嘛。什么相都不是你，每个相都跟你没关系，但你又是一切相，这个就很拗口。你是一切，但哪个相跟你都没关系，因为每个相本来空，怎么能有关系？有关系就你已经不空了。
看书看的哦。对，看了20年，一直看，一直看，盯着那个看，可没看懂，一直看。哎呦，你看上20年，比我还会说，没问题。你就一本经翻开看上20年，你试试。啊，啊，那个不管是什么经讲的那个总的那个不是一个吗？那干嘛读这么多经呢？是吗？有的看这本经就知道了，有的看那本经，有的不喜欢红色嘛，他就不看红色，有的看绿色。没那么难，有的他就从这个角度，有的从那个角度。我只读了那个经，我就觉得讲《心经》《坛经》讲的就很清楚。你看《坛经》是六祖讲的嘛，其实所有的经，佛讲的才叫经，释迦牟尼讲的才叫经，剩下的菩萨讲的都叫漏，经律漏三藏嘛。律是戒律嘛，那漏所有的佛，所有的菩萨解释佛的东西都叫漏，没有人成经的，但只有一本中国的六祖《坛经》。如果你敢哪个，就算是比如说我坐在这啊，那比如说我今天说这个杨林修了，哎呀，30年一直修到临时成道了，成佛了，那我说的法也不能成经，叫漏，漏住，哎，就是因为释迦牟尼佛还没退休，我们还在他的一代十教里边，是叫末法嘛，就是他还在这个大学里边当校长，你还不能称校长是吧？你还不能，你叫漏，漏住，就漏住他的东西，就是说，就算你今天比如说哪个人说。想跟我学习，说啊，说杨老师，我跟你学佛法吧。那时候我说行啊，我学了，把我学习的告诉你啊，我证悟的给我告诉你。那，但是你的根本老师还是释迦牟尼，因为我是教传他的东西，我也是跟他学的。哎，我把他的东西传给你，哎，所以你的根本上师是释迦牟尼，所以我教我说的东西只能叫论述他的东西，所以称论。但是在中国就有一个。坛经称为经，而且在全世界没有引起争议，没有人质疑说是那个怎么能他就称这个漏了，哎，没有，所以六祖很厉害，所以称其他的东西。那我是不是读完他，我在想要不要还读其他的？他反正他讲的已经那么透彻了。有，知道吧？他是最高的直接，他是讲禅的，超越经的，超越经不是说他比经高，是他不。教外别传的东西，禅宗是教外别传，已经不在教义之内。而是六祖的东西，它是就说你看禅宗渡人的东西，实际上在传禅的时候，莲子花微笑没说一个字，而且六祖是不识字的，视线了不识字，就是已经文字啊什么都概念都有，他不是拿这些来传的，拿什么传的？以心为心嘛，直接印，那怎么个印啊？有我有你怎么印啊？是不是？两个心怎么硬也硬不成两个，最后是一个心才能硬，那都得无我，都开悟的以后都了知自己本来空，你看我，我跟你空，我看你，你跟我都空，了知这个界定的时候，你知道会出现什么事呢？没事儿，因为当这个世界一切本来空，这个世界很干净了，没事儿了，这个是就是所以世界本无事，庸人自扰之，这个世界没事儿了，没有修，没有证，没有成佛，没有众生，没有这么事，就没有一个人要成佛，还要什么吃喝拉撒睡也是神通，难道不是吗？那只猪看见拿筷子吃饭很神奇的，那就是神通啊。好，一切都是当他坐在这儿没事儿的时候，释迦牟尼佛拿这个花放在你面前，你也没事儿，他也没事儿，两个闻了闻笑了笑，大家说哇柴啊，是不是？当然柴肯定不是这样的啊，但是呢，不管他们是闻了闻，两个人。他看着好香啊，他说嗯，我知道那个香味，这也叫印心，这不是长相吗？这叫印心，因为两个人同时知道呢，就是禅他是说无事的，就是人那个心态是了无挂碍的，哎，如果我一直说哎一定要讲个说是释迦牟尼佛拈花没有花像没有佛像，我们看着没有花像没有佛像，他看着没有弟子像没有众生像没有佛，难道这个就是禅吗？我就觉得是释迦牟尼佛拈着花闻了闻挺香，迦叶走走，嗯，我知道，这就是，是吧？是破一切相以后，一切真实，这就是实相。那个花不香吗？是吧？花就是闻的，就是看的嘛。难道是说法的？你有个法相，你已经错了。已经到了最后破一切相佛法相，它是教外别传吗？以及教外就是不在乎不用经律弄文字来去教你了，生活就是这样，
那日常生活中你不拿这个花，你也这盆啊，是不是？为什么晓得那么高深呢？把佛法，你本来就是嘛，佛拿这个花纹呢，你本来就是嘛，平时你拿这个花纹也是佛啊，你也没少拜个毫毛，是吧？是吧？为什么你觉得那个香不是香呢？为什么不是是一个众生在闻呢？为什么你觉得这个香不好，那个香好呢？分别呢？佛就是闻了这个香很香，或者不香，香的太过了，是不是啊？迦摄尊者说就是那样，我也闻过，也是印心啊，共同的认知，知道吧？一样的生命就是那样。大家不用说话，心有灵犀一点通，我也闻过，你也闻过，就那么香，就是那样。没有文字，没有修行，没有什么，没有佛法，啥也没有，云淡风轻，这个世界没事，是吧？不过我这样讲，有老师会骂我的。把佛法那么高深的道理，简直是太这样讲不行的，不神圣，不神圣。我觉得挺好。就本来就人为给创造出来。你们给附加了很多的意义。你们用佛法的角度附加了那个意义，用心理学的，用禅学的，用各种，甚至给他定了个禅字，是啊，对吧？禅都是概念，都是你那个卡，任何一个东西的刻意的执着都卡住了我们的神通。我本来是变一切处无处不在的神通具足的，知道吧？法力无边的，现在却卡住了。最起码界定是这样的。那小孩刚出生不就那个吗？他没有任何认识。那是无知。哦。当你知道一切的时候，知道的圆觉，知道一切的时候，然后不执着，那叫圆觉。小孩的天就是无知，他啥也不知道。那样也挺好，就是无知。所以无知也很幸福啊！经常大家说，哎呀，看农村那个老太太，人家也就在地里劳动啊，种着三亩田地，人家活得很实在、很幸福、很简单啊。好像我们受过高等教育的很痛苦、很辛苦啊。那不能比的，他啥也不知道，没见过，肯定没比较啊。人家很幸福，你都知道点了，你很多东西知道，见多识广，你有比较吗？你有分别更多了吗？但是你回不去，回不到比比那个状态，是吧？人是总要成长的，所以还是都知道吧，继续往下走，都知道，别觉得。学会分别，最后再放下。对。你不用放，不分别就行了。学会分别，你不分就行了吗？你不要执着吗？了了分明，但不是分别。你知道，但并不是分别，分别一定执着。